生气，照耶稣所吩咐因的去行，牵驴甲驴仔来，将家己的衫输伫因顶面。耶稣就生气徛，众人中较侪将家己的衫铺伫路里，有的做树枝铺伫路里。行行后地的众人话讲：大吉的福的，何塞那！以主的名来得着阿乐，以至悬的何塞那！
但愿万国甲万族拢伫主前顺服，有形无形的万米，阿乐主万万年，因主基督打过我，救阮万世无煞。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归。愿所有之伫遮建造救助国外的人，拢为着圣事的水，互咱对罪中靠吧。